多咸多油重口味，应该是大家对于客家菜印象。为了让民众在都会区就可以吃到客家的农产品，市府客家事务委员会呢将在12月3号举办大地餐桌活动，邀请主厨设计多道颠覆刻板印象的创意客家料理和特色调饮，开放100个名额，让民众来品尝。高雄美浓的白玉萝卜、山林的秀玉苦瓜，都是冬季上第时的客家农产。经过主厨巧思，白玉萝卜也可以吃生的，变成爽口沙拉。而客家的经典菜苦瓜风，则是不用酱油来卤，取而代之的是青梅酵素。这些客家创意料理即将在12月3号端上桌，邀请民众来品尝。现在农产品盛产的时候，可能很多人都会到产地去，然后直接带回家去烹调。但是很多人去到客庄，可能吃的大部分是以米食的板条为主。但是我觉得很多农产品其实经过大厨啊，或是一些在地厨师的特色料理，是可以变化出很多很时尚的客家料理。所以呢，我们才会有这样的发想说，让更多的好朋友知道，从产地到餐桌的客家菜，结合当令的农产品，是可以产生很多不同的创意，然后直接把这个农村跟都会区串联起来，然后把这个农产品好吃的客家菜搬来都会区，让更多朋友来认识。秀叶的话，只有全台湾省只有山林区可以种。一般来讲，雪宝的话，它是比较胖、比较短，可是这个秀叶包括美容，它也种不起来。这次活动串联农村与都市，拉近产地与餐桌距离，让在地客家农产品也能够直送都会区的餐桌。因此，邀请专业主厨将客家农产品转化成创意料理，要颠覆客家菜都是多油、多咸、重口味的刻板印象。像是这道鲜虾活盐曲无水莲，就是将水莲用汆烫凉拌的方式来呈现。野莲除了是美浓在地的农产品以外呢，还有就是它在料理里面是用活盐卤，它是用美浓147的米去做的活酵素，也就是你吃这道菜没有过多的烹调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健康的料理，而不是像你去客庄看到的，就是炒什么刀包啊，就这样而已。它反而有配色的，有健康的，而且呢，还有吃得到野莲它单纯的口感跟它的原味。从食物的源头，我会先亲自去拜访，然后把我要使用的食材带回来这样子，然后去找寻比较适合它的调味，尽量保持它原本的风味。可以让人家吃到它原始的那种味道。除了这些美味可口菜色，还有像是火龙果、气泡饮等等特色饮品甜点，也都会在餐桌上呈现。想要品尝这些色香味俱全的客家创意料理，可要透过网络事先报名，只有100个名额。12月3号活动当天，也安排了客家歌手现场献唱，要让民众享受一场无感的客家飨宴。新高雄新闻陈贤忠、薛婉珍采访到。